哎呀，最近没有剧情了呀，是鱼防卫战也开始打不过了呀，于是准备刷刷驱动盘，就研究了一下。然后接下来我会按照定期清剿的分组顺序挨个聊聊这些驱动盘。我的评判都是基于它驱动盘的文字描述，实战的话可能因为各种各样的因素出现一些反直觉的和它描述不一样的情况啊，这都是有可能的。但这种异常个例就不在本次的讨论范围内了。叠完甲，首先是怪兽与怪客，它有两个驱动盘，一个叫摇摆爵士，这个我觉得完全可以简称为万能套，两件套提升 20% 的能量回复，这个非常好。四件套只要触发连携技或者终结技，就能让全队伤害提升 15%。 这个套装每个队伍都非常有用，因为它实打实的提升了全队所有人的伤害，这个是没有任何折扣的。它甚至弥补了像安比这种完全没有任何团队增益角色的短板。但这里就有一个问题，这是连携技和终结技，它都是在一个界面里的，就是我们点开角色技能，然后我们点最后那一个图标，它上面有一个大的分类的名字，它就叫连携技，然后下面又分了两个小类，一个叫连携技，一个叫终结技。那么这个算不算同名被动呢？因为这个驱动盘的效果是同名被动效果之间不可叠加的，如果我在12秒内既打出了连携技又打出了终结技，那我这个伤害会不会变成 30% 呢？因为它没有明确的说明这个东西，所以这个中间有很大的解释空间。第二个驱动盘叫做混沌重金属，可以称为爆伤套，两件套加属性伤害可有可无。四件套装备者暴击伤害提升 20%， 而一旦队伍中有人打出了侵蚀，也就是以太属性异常，那么他额外再送 5.5% 的爆伤，最多叠加六层，也就是说极端理想情况下我们同时触发了六次侵蚀，那么在这八秒时间内装备者能够最多获得 53% 的暴击伤害加成，可以说是以太强攻角色的必刷套。接下来是恶拳与胸腔，它也有两套驱动盘，一个叫激素朋克，可以简称攻击套，两件套加20%的攻击力。四件套的意思我感觉应该是你的队伍进入战场或者你切出装备者的时候可以获得一个25%的攻击力加成，持续10秒，但 CD20 秒，我只能说有点幽默了，没啥刷取价值。第二是獠牙重金属，可以简称物理套，两件套加属性伤害可有可无。四件套只要队伍中有人打出了强击，那么装备者就能够获得 35% 的伤害提升，这个就是物理强攻的专属驱动盘了。按理说呢，伤害提升应该是实打实的税后工资的提升，听起来很不错，但问题在于伤害提升和角色强度是正相关的，物理队现在没有强力角色，所以尽管给的数值看起来不错，实战体验可能会跟想象中有比较大的落差。我之前也做过视频，除非不得已，否则不建议养物理队，但如果你真的迫不得已只能养一只物理队的话，那么祝福你欧皇附体吧。接下来是猎人与忠犬，它也有两套驱动盘，一个叫做振兴 disco， 它还算可以简称击破套吧，两件套提升 6% 的冲击力，给的说多不多，说少也确实不多。四件套普通攻击、冲刺攻击、闪避反击中的任意一种击中的敌人，那么被击中的主要敌人的失衡值提升 20%。 我感觉这个主要敌人最简单的判定方式应该就是你第一个击中的敌人，或者是你锁敌系统锁住的那个敌人。这个套怎么说呢，两件套对除了强攻以外的所有职业都还算有点用，可以更快的提高全队的失衡效率。四件套嘛，也就对像小狼狗莱卡恩这种普攻打失衡的角色起到一个锦上添花的作用，刷取价值不大。第二套驱动盘雷暴重金属，可以简称电击套，两件套加属性伤害可有可无。四件套需要有人打出感电后，装备者才会获得一个28%的攻击力的加成，没了。我缺的是攻击力吗？而且我还得打出感电我才能有加成，只能说如果你养了电队有实在不知道该刷些啥，可以刷刷这个高塔与巨炮的两套驱动盘，啄木鸟电音勉强可以称为暴击套，两件套加8%的暴击率。四件套普通攻击、强化特殊技、闪避反击命中敌人并触发暴击，才会分别为装备者带来9%的攻击力加成，每一种加成持续时间是6秒，独立计算。也就是说你想吃满四件套的效果，首先你要满暴击，也就是100%的暴击率，其次你要运气足够好，普攻、闪避反击、强化特殊技无缝
横衔接，然后你可能会获得一个3秒左右的27%的攻击力的加成。对强攻角色来说，两件套的暴击率加成，你说它少吧，可能你就差那8%你就满暴击了，但你说多吧，你后期基本上其实也可有可无了。我觉得它最有用的是它那个暴击率的4号位，因为这样的话你两件套就相当于有了一个32%的固定的暴击率，然后你下边的副词条再加一点暴击率，那你这个暴击率就可以叠得更高，这个也没有必要刷，就最好你就定轨调率就行了。另外一个就是灵魂摇滚，可以称为肉盾套，两件套加16%的防御力，4件套，装备者受到攻击且掉血后，在接下来的2.5秒时间内受到的伤害减少40%，15秒内最多触发一次。目前唯一吃防御力的角色就只有熊本熊，他的盾量和伤害都跟防御挂钩，两件套非常契合他，但4件套就得说到说到了。本最大的价值在于他套盾后能给护盾庇护下的角色提供16%的暴击率加成，而有护盾的时候就没有灵魂摇滚4件套的效果。4件套生效的时候就是护盾消失的时候。我想了一下，目前4件套最自洽的场景就是打类似双子这种有无敌阶段的怪，这个时候你可以切出本来当肉盾，等他们退出无敌阶段，可以说在前期有用但不大，后期也看不出来它有什么用，也没有必要刷，给本调率一个2件套就好了。而且非防御主词条的都可以当狗粮。接下来是疯子与追随者的两套驱动盘，第一套是河豚电音，可以简称破防套，它不是减防御，它是无视一定量的防御，它的2件套提升8%的穿透率，4件套是终结技的伤害提升20%，在你点下终结技的那一瞬间，装备者的攻击力提升12%，持续12秒。穿透的价值在于能够让我们的输出尽可能的不被浪费掉，不被防御抵消掉，但这个是有一个收益曲线的，而且跟敌我双方的等级差也有关系，这就很难控制了，远不如伤害加成来的更直白。而且4件套只针对终结技，3000点的宣扬值不是那么容易达成的，就这个套看着也没有特别刷取的价值。另一个是炎狱重金属，我觉得这个才可以被称为暴击套，它2件套加属性伤害可有可无啊。4件套击中处于灼烧状态下的敌人，装备者暴击率提升28%，持续8秒，它没有额外的限制条件，理论上只要保持怪一直在灼烧状态，装备者就一直能获得这28%的暴击率提升，这个是非常有价值的。暴击率非常难堆，有了这个4件套的加成，火属性的强攻角色就可以多堆爆伤提升 DPS， 虽然它的2件套加火伤，但这28%的暴击率如此之香，以至于物理强攻、电强攻都可以用，配合两个火系队友和一个可以提升火属性异常积累的帮布，在你前期没有更合适的属性套装的前提下，你也可以拿来过渡。接下来是瑞牙与盾斧的两套驱动盘，一个是自由蓝调，可以简称异常套，2件套加30点的异常精通，4件套强化特殊技命中敌人时，根据装备者的属性降低敌人对应属性的20%的异常积累抗性，也就是说它可以让我们的角色更容易的打出异常，持续时间是8秒，也没有额外的限制条件，这个套基本上只有异常角色才会去考虑，刷取价值也不大，因为目前还没有值得专门去培养的异常角色。另一个极地重金属，可以简称冰套，2件套加属性伤害可有可无，4件套普通攻击和冲刺攻击造成的伤害提升20%，任何角色打出冻结或者碎冰，额外再送20%的伤害提升，持续12秒，同样没有额外的限制条件，也就是说理论上只要我们能保证12秒一次的冻结或者碎冰，装备者就能保持40%的伤害提升。这个套装是实打实的伤害提升，它不是虚头巴脑什么攻击力啊、属性伤害啊、暴击暴伤这些薛定谔的有折扣的提升，所以角色强度越高你的收益就越大。冰队强攻必刷的套装，目前冰队强攻也就是鲨鱼，而鲨鱼又是新艾丽都目前最强的角色，只要你有鲨鱼那就拼命的刷这个。最后总结一下，摇摆爵士4件套，振兴 disco 2件套比较泛用，适合所有的辅助角色，极地重金属有鲨鱼就一定刷这个，炎狱重金属有11号可以刷这个，但你说我3个2件套行不行？也行啊，毕竟11号就是一个处理向的一个角色。混沌重金属有朱渊就一定刷这个，灵魂摇滚2件套有本的话可以调绿，这个没必要刷。自由蓝调4件套，玩派派或者格力斯的话可以刷，其他的随缘吧。我是阳光手残战术玩家汪汪汪，不吹不尬黑。
感谢关注一键三连。